我就讲吼，伊吼足古锥的啦，啊，逐项吼我拢要摕去互食啦。哈，你的饼干还在这里啦，我没有给你吃完啦。这谁的？这谁的？弟弟要做什么义工？好棒哦！什么是吃东西的义工啊？就是负责这样的。啊，弟弟，什么是吃东西的义工？吃东西的义工。怎么做呢？伊就好耍哦，带去文主公伊足敖的哦。伊对遮行，文主公佮对文主公行恁兜拢唔免人抱。啊，对啊。伊一日去伊讲土地公，我讲他有去很多次啊。超好笑！我阿公那个不是土地公，那个是文主公。伊阿公不是啦，是土地公啦。快点哦！吃东西的义工，你现在在干嘛？你在做什么？你就爱背。在做什么啊？对他好爱剥橘子，你就爱我不背干嘛知道为什么。？啊，对，他说你说从小什么都要剥啊吗？对啊，他对啊，那个什么番茄葡萄啦、剥番皮茄啊，然后买西洋梨给他吃，要削皮。你不啊？只要是有皮的，他都我甲要削你讲，。我甲你讲话，鱼哦，咱迄种的，恁母啊顶了无摕几粒仔鱼的。麻辣。啊，麻辣啊。好爱背啊！伊也白，你知无？他以为那个麻辣是水果之类的，他因为它是黑色，刚好黑色。陈博爱，你烧什么香？你烧什么香？喂，你烧什么香？要不，当当。你烧什么香啊？喂，小朋友，对了，当。好，等一下，你烧什么香？你烧什么香？摸到有当。等一下，我先问啦，你烧什么香啦？你烧什么香？有不掉。那我烧什么香？有我烧什么香？我烧蚊香哦。那你烧什么香？烧什么香？大声一点。凤香。这个谁的？凤香嘛。来，拿这剥好了给我吃可以吗？你说好，可不可给以？你吃。可不可以？他给一遍而已。我知道他会这样。他那个姨有没有？那个姨有没有？阿姨有没有？谢谢谢谢阿。妈有没有？阿妈有没有？卖没有？阿妈有没有？有。哇。啊，我有没有？妈妈呢？啊，我要剥给你吃吗？妈妈要剥给你吃吗？弟弟这样还不够哎。你就好笑的哦。迄物件啊，我阿公迄上的，不够啊弟弟的，还不够欸我讲不行，我阿公不可以，那是我的。我跟阿嬷在甲阿公讲，就怕阿公放这里。你就算的哦，放这里。他有他的坚持点。你就算有当吼啦发脾气，我也干妈也跟阿公讲，我要回家，我讲赶快回家。这个谁的？弟弟的。嗯。他要跟我说什么？什么？说什么？他跟我你要说什说什么？么？弟弟果冻而已。不客气，通通给你，你慢慢吃。说一个就好了。你拿着慢慢吃。没有不说一个就好了。刚食久啊，第一爱再哦，食比较济，到伊就食。啊，阿姨哦，唔敢食，这个不要吃哦。你先吃完饼，好放着。他吃饭也会叫我老公放着，等一下再吃。他很好笑哦，就好胜哎。他每天都很好笑啊。他真的每天都很好笑啊。哦，看到伊拢足欢喜他的。每天都很高兴啊，对啊，跟他玩每天都很高兴。拍谁哈？是伊甲我算，不是我甲伊算的。我拢讲，哦，我好像是你的玩具你哦。有帮果冻阿姨按摩吗？你有帮他按摩吗？没有。你有帮他按摩吗？哪有那你有帮阿妈按摩吗？你他妈欺负阿嬷，你可不可以欺负阿嬷？不可以欺负妈妈，可不可以骗人？不可以骗人。鸡在哪里？在这里，啊。火腿在哪里？在这里。下。